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生产线。这里是我们的原材料区，这些都是钢板，都是非常优质的金属。这些不同种类的钢板将用于我们的托盘车、堆垛机的主机和框架等。我们看这个标签，上面写的是激光切割机。这一个机器就是我们的激光切割机，整个一条生产线呢，是我们的激光切割生产线，它们是用来切割不同厚度的金属板。这是我们的下料区，这里是我们的机加工区，我们会把切割好的金属进一步加工成各种组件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到焊接区。这里是我们的焊接区，我们有不同种类的焊接，这个就是我们用于精密焊接的焊接机器人。我们还有其他类型的焊接机，它们用来焊接不同厚度的钢板。在我身后的就是我们先进的自动化生产线。我们的托盘车、堆垛机和叉车都会在这里进行自动喷砂、抛光和喷漆。我相信你会很喜欢我们的最终产品。现在来到我们的流水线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些零件的电机，还有小部件都是正在等待组装的。这里是一个组装了一半的叉车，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工人正在用手工来打磨轮子。这里是我们的手动托盘车生产线，像一些泵还有轮子都是在这里进行组装的。这里就是组装完成的手动托盘车。